到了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乐乐，好久不见吗？今天呢，要来拍一个很久违的开箱，而且那个品相也是蛮久违的。我现在真的超级兴奋，完全就是想直接切入正题，因为我真的迫不及待想要把它打开。看得出来这是什么吗？我等了超久，等到世界末日的那种感觉的，我的 AirPods， 我的新的，我等了10个日出日落吧，应该是超过。我是上礼拜一订的，然后今天已经礼拜3了，哇！我真的等超级久。好，我不行了，我现在就要把它打开。我一边把它打开的时候，一边跟你们说我想说的事好了。其实这是我第一次，就是在Apple 的官网，我不是第一次在 Apple 官网订东西，但是我是第一次让它送来，然后我是送到宿舍里面，宿舍的那个管理员，然后刚去拿的。然后它其实很快，因为它昨天，就是它发货之后，它会给你一个货号，让你可以直接从货运公司那里追踪。然后它昨天才从上海发货，昨天下午2点多，然后今天在那个大概12点，差不多快1点的时候就已经送到宿舍，他就寄简讯告诉我，好，我现在把它打开，好期待。我们这怎么开？因为是从这里，我是存我的那个压岁钱买的。哦，好小哦，而且它其实封的蛮牢的。然后呢，希望我不要拿到什么饥荒什么，因为我为了要买这个，我就划了很多 PTT 的文 ，PTT 有个 iOS 版，然后呢，就里面就有很多人最近也是买 AirPods 嘛，它这个是这样子，整个封起来，我以为它是上下连2条，有看那个反光，没想到它是这样子，这里整个都是塑胶，看得出来的，所以它就很牢固。然后就我是订那个刻字版的，所以我等一下来看看它的刻字到底长什么样子。因为我想说都花一样的钱，所以就要订一个比较复杂，就是要把它所有可以免费加的东西都加进去。打开，我现在特地把这个盒子解开了，就这样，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。然后这里有个出货清单，等一下再看好了。然后虽然它有刻字，可是它最后还是把它整个封起来了，就是它就是还有这个塑胶薄膜在上面。赶快开，不然我怕等一下我室友回来，我这样录影很尴尬。科技版就等超久，不然如果你是选那个现货的话，就可以去台北101买，或是现在有很多那个代理商都已经可以拿现货了。好，我现在要把它打开喽。好，打开了。打开这里就是像所有 Apple 的商品一样，最上面会有一个那个说明书，然后说明书拿完就是这个，我看到我刻的字了，看到吗？对，因为我英文名字是 Linda， 然后我就刻了个 Linda， 它的字比我想象中的要小哎。然后我买的是有线充电版的，看得到吗？这里。然后现在有一个薄膜，我现在把它撕开。我真的觉得苹果不止东西设计好看，它就是连整个包装都会让你很有在拆礼物、很有质感的那种感觉。
那有点到底是 OK， 拆了，侧面长这样，背面长这样，好美哦。好，然后我其实没看过，但是我没用过，这好像也是我第一次这样子货真价实的 touch 一个那个叫什么，一个 AirPods， 然后我已经准备好我的手机了，我现在要来看看它有没有电，好像是一打开来就可以连了嘛，如果还有电的话。我一打开就有嘞，它现在有关起来，关起来，再一次，哦不是，哦有了，那我应该要录影的，好哦，它现在里面有70几%电，太白了，它现在里面有70几%电，就是我刚打开，然后它就已经帮我配对，就是叫做 Linda's AirPods， 好，然后这样。现在看一下，就是它的这个刻字，它的刻字这样整个是一个平面的，就很像印上去的。我以为它是那种刻，你知道，就是刻，然后就会有凹进去的感觉，但完全没有，它就是一个印上去的。然后现在是有声音的吗？把它拿起来，它显示橘色的灯是什么意思？好，我要戴上去了，我要戴上去了。我之前 Apple 的耳机有那个噔噔的声音，这样应该是成功了吧？我之前很久，大家看，我之前很久没有用 Apple 的那个耳机，就是那个有线版叫做什么 EarPods 嘛，我也很久没用了，因为我就坏掉，然后我就去买了别的耳机了，然后就很久没用。其实它好像还蛮符合我耳型的，因为它蛮紧的。来放点歌，看看。好，然后呢，看看我的手表是不是也可以控制。可以耶，然后是不是好像它什么 AirPods 也是有一些什么控制的？哎，可以，它就会这样子可以自己换歌，按2下换歌，那边呢？我还要按下面这里一点的地方才会有感觉。然后拿下来就没声音了，哇！这是传说中的功能，我好白痴哦。然后它现在是显示绿色的，绿色的灯，看得出来是绿色吗？后排两个白色哎，但它的灯是绿色的。然后我现在把它放回去。好，其实我不太知道绿色的跟橘色的灯是什么意思，但是他们现在都可以用的话，那应该表示我没有买到机皇吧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继续来拆解这个盒子，因为我在 PTT 上面看到一个还蛮搞笑的文章，就是很多人不知道这个盒子下面其实也可以继续打开，就是它这里有一个这个叫做什么呢？一个拉的，然后就可以把它拉起来。拉起来吗？好像不太对哦，不用拉起来，是这样，这个这样掀起来，然后最下面这里还有一条线，看到吗？这里有一条线，它只有附线，我一直以为它会附一个豆腐头之类的，因为我想说如果它还附豆腐头，真的是一组充电线，那真的蛮划算的，但是没想到它只用线而已，但也没关系，因为我很久没有，我也很久没用
那个 Apple 的充电线，因为我都是买那个3公尺的线哦，又滑下来了。这样，它这里有贴一个双面胶，所以它是可以粘在这下面的。先放着。我有一个3公尺的线在哪里呢？我就把它放在我的床上，然后从下面的那个这样子插头，然后3公尺就可以这样拿上来，然后就很方便。然后我现在来冲看我的 AirPods。这里这样子有橘色的灯，它这个吸的声音好疗愈哦，就很像口红，如果有磁吸的话，它也会这么疗愈。橘色的灯应该代表它在充电吧？好，看看它这样子还是连线的状态吗？有因为就是你们可以我把它录影起来给你们看好了。因为我先上网看过，就是 AirPods 要怎么用会比较聪明，就是有一些什么小配包之类的。然后就是你的那个你们的荧幕的最前，就是往左滑的话，这里不是有很多可以自己制定的一些算小捷径吗？小功能区，然后就可以有一个 battery 的区域。然后因为我刚才连过线的话，它现在就算在充电，会告诉我它有几%，所以现在耳机是82%，然后case 现在是70%。哦，感觉是充满快，所以他们现在就是都有在充电就对了，所以我等一下要出去的时候就可以带着它出去了。好，其实我还有订一个小功能，就是因为它上网订的话，你就可以写小卡片，然后我就有写一个小卡片要给我自己，但我现在没看到那个小卡片，我看一下是不是在这个单里面哈。我觉得这有点烂呢，该不会真的只有这样吧？就是放在这里，我写给我自己的，它这个是一个出货清单，上面就是我的地址跟购买人的那种东西。然后呢，这样子在下面就这里有一个，看得到吗？叫做什么送礼祝贺词，然后就这样哎，看得到吗？就这样，我觉得这样有点有点草率哦，这样不太行哦。好吧，反正我终于就是也等到了我的 AirPods 了。我就是他之前从去年就一直说要出2代，然后就很久都没出。然后我本来就是就有点想要放弃，想要就是订，因为不是有人会代购嘛，然后就会比较便宜的 AirPods， 或是有人在卖二手，但是也蛮新的之类的，就是比较便宜的。然后我就说很想买，然后还好我忍住，它今年就这样子突然出了。然后我买的是有线版的，因为我想说如果买无线版的话，我就还要再去买一个充电盘，然后那个大概也要1000块，然后又要占一个位置，然后耳机本身又贵了1000多块，然后我的手机现在也没有无线充电，所以我也不用出那个无线充电盘，就只能拿来充我的 AirPods， 它就那么占位置，然后你带出门，你也不会带一个盘子这样出门嘛，对吧？然后我就想说，就好像也没有那么必要，就是无线充电的部分。那我觉得，因为我为什么想买这个呢？就是我觉得就是我现在，我学校在这里，但是我的学院就是要搭校车去之类的，或者搭公车去，所以我就喜欢听歌啊，或是在学校骑脚踏车的时候，有时候就会听歌，或是做就业 anything， 但是就会想听歌，然后我就想说，这样子有线，然后有线有时候你就会忘记，或是你的手机就不能完全放在包包里面，然后包包又不能完全离你太远，这样你就以为就是这样。就会被拉到啊什么的，然后就是想说有一个无线的耳机，然后就来试试看到底好不好用。然后它好像也可以就是支援电脑之类的吧，但是我不知道它剪片会不会延迟。就是剪片的话，我应该还是会用有线的那个耳机。其实我有一点怕我会不习惯，就是用有线跟这个
那个 AirPod， 因为 AirPod 就是像之前 EarPods 差不多嘛，就是形状，然后什么抗噪之类音质应该也都会差不多吧，我看网上是这样讲。然后因为我也很久没有用 EarPods 了，然后我最近都在用的是一个金三角的耳机，然后它就是整个是算是耳塞式的吧，我其实不太知道，反正是那种很紧，然后真的会比较听不到外面的声音的那种，就是别人跟我讲话我都会听不太到，然后就是一点点音量，然后就可以蛮隔音的，所以我就有点怕自己会不习惯，但是那种耳塞式的话，就是如果你在一边走路，因为它会整个很接触你的耳朵，然后所以你那个线这样子轻轻的碰旁边，或是你有点拉到碰到线，就会有那个声音。然后之前 EarPods 就不会，但是如果你戴着 EarPods 跑步或是走路，就很少会听到整个那个线在那里荡，然后碰到你之类，或是你碰到线的那种声音。然后可是 EarPods 本来就不会，我想说 AirPods 应该也不会，而且它现在更没线啦，所以应该也是不会吧。然后其实大家好评也是多于负评，就是蛮方便的。然后有分析师说今年底会再出，然后我想说，因为他之前也是一直分析师说什么今年会出，但是一直没出啊。然后而且就算他真的再出的话，就是他就说我们会出黑色，要不然就是更贵。这样更贵的话，我可能也会买不下去。然后黑色的话，我是觉得如果只是颜色的话，好像也还好。然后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购买的点的考虑的点吗？然后有人说这是一个很消耗性的垃圾，就是说什么，就是你1、2年，然后它电池就会消耗光了。然后我就想说，1、2年，你算1年半好了，就500天。500天的话，其实一天也只要10几块。然后10几块，你一天不要喝手摇之类的，都超过5000多块，所以我就觉得其实这样换算下来的话，其实就还好。就是我买东西都会跟我自己想说，这个东西我会用多久？那除以那个天数，其实觉得其实也还好，然后就会给自己一个买下去的理由啦。然后我等下就开始使用。我可能看看过几天再告诉你们好不好用，实不实用，就是大部分应该是不会后悔啦。我觉得我应该也不会后悔吧。总而言之，我就是终于拿到了，我等超久，就是我想说都要花一样的钱呢，为什么不要让他写祝贺礼词给我呢？虽然他写的有点随便，为什么不让他刻字呢？而且我觉得那个刻字真的还不错哎，虽然他的那个字的大小比我想象中小很多，那你不注意看的话，其实根本看不到，而且它是整个光滑的在上面的。好，那么今天这个影片就大概到这里结束。如果你还有什么想要看的影片的话，都可以下面告诉我，或是有什么关于用 AirPods 的小撇步，或者是对我的任何建议，想要看什么，或是想跟我说什么的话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。然后不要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小铃铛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